哈，一到了庆元这边这个烟花爆竹，你看嘛，进批发烟花爆竹的太多了，这一路。你看这出来都知道哪里批发烟花爆竹了，是吧？那像过年卖烟花爆竹的好多就是来庆元批发的。你看这地方，是吧？你出来不出来你怎么知道？看，全是烟花爆竹批发。这个村叫西云村，庆元镇烟花爆竹批发，看到没有？全是这一路上几十家得有批发烟花爆竹的。庆元欢迎你，山东庆元。我操！这我还以为这就进了河北街了，这么快？我发现个问题啊，河北与山东搭界地方，基本上都与桥为界，就是桥这边是山东，桥那边是河北，都是要过桥的，是吧？好几次，咱就是河北跟山东搭界，就是以桥为界。看来这边的天气多好啊，今天暖和一点。205国道，沧州人民欢迎你。哎呀，咱到哪都受欢迎啊！大海活鱼仙姬。好了，正式进入河北地界了。正好没油了，看看河北的油便宜吧？一般河北的油都便宜。河北的油6块6毛8，一箱油加满20块钱。山东的6块3毛8，看来山东有的地方还是好哈。德州那边的油便宜。发现了一个小树林，这地方行了，这地方就在这了。今天就在这了，又是钻小树林。咱看天气预报没有雨啊。好，今天进入晚餐准备阶段。哎呀，今天有点寒酸了，没买到东西。咱赶了个大集吧，咱没买东西。今天把这些鸡骨头炖萝卜吧，再下个面条。不往前走了，往前走还有10几公里才有县城，是吧？来吧，鸡骨头炖鸡骨头。哎，我操，不行！把这9龙壁火罩给弄上，好，这就好了，是吧？鸡骨头炖萝卜吧，是吧？一样吃，是吧？来吧，咱的调料很简单，只有盐。好，鸡骨酱都是鸡骨头也是咸的，这些盐就行啊。前面那个大集啊，咱哎呀没买，后面一进了河北，沿途它没有菜市场，啥也没有啊。那些小卖部那些是吧？那些科技与狠活那些咱就不买了。这个你看我这鸡骨头，我开的还不算干净，还行啊，还有点味。咱就这么炖着吃一下，可以。哎呀，没有锅盖，来吧，这盖上，一个样，应该开锅了。哎呀，
开锅了，开锅了。嚯，也是闻着一股香味啊。嚯，尝尝。这下这鸡骨头炸干了。来吧，荞麦面，这还是上次咱在江苏买的呢。少来点吧。哎，这么多就行了，是吧？就为了喝个汤。我操，这玩意儿，是吧？这么弄一锅，咱就凑合着吃了，是吧？你光吃面条不也是那么回事？这荞麦面怎么煮都不辣，好了应该是，尝尝味道。相当不错。再叫他煮一回。来吧，鸡骨头，这不就是鸡汤面吗？是吧？它这不影响咱喝啊。不，还带劲！我操，这里面还有脏呢。喝吧。哎，尝尝怎么样？我操！我好，这不锈钢筷子不好用。还行啊，味道。咱们家鸡汤味太浓了，买点咸蒜。美味。怎么咱这荞麦面咱跟咱那个陕西的荞麦面不一样？它这荞麦面，它这荞麦面吃的不筋道，咱陕西吃的荞麦面非常筋道。哎呀，哈哈哈哈！出家人不要讲究那么多了。吃两口热乎的就很不错。那小卖店全是那些，哎呀，那些添加防腐剂的那些食品。我这鸡架要是昨天开的干净了，我就扔了。我有几块没开，里面还有几块肉没有开，没有开吧，我就放在那里了，没扔。那结果吧，这又裤衩上了。是吧？美味啊！
哎呀，哎，这筷子确实不好用。白天咱又不会用筷子。嗯，这味道不错，就是没有肉，一样喝。嗯，哎呀，还有点肉呢。喂，还有骨髓啊。这家伙，其实现在的鸡啊，连骨头吃了没事。我们的鸡，我们吃的火腿肠不就这些玩意儿？现在都没有这个好。今天这顿饭省了，实话实说哈，味道真不错，比我想象中的味道要好。就是这面不行，面不筋道，就是萝卜好吃。啊，前面吃牛肉包呢，我真有点心动，想买点牛肉，炖个萝卜。我一想到价格，算了吧，咱刚出来，咱得节约节约。很多人看我前两天发视频说这胖子也不做饭了。我说实在的，我做饭都没有买的是便宜，这些物价低的地方，一个人做饭很浪费。你买食材一买就买多了，你买多了一做就做多了。还不如去吃个
现成的，是吧？他也不用刷锅刷碗。这家伙吃完了我得刷，咱有水了，咱得刷出来。就是说，花10几块钱能吃饱了，就比自己做便宜。开来看看天手，你们没天还舒服，天上瘾了就行了。这么吃，这面不行啊，直接不行啊，跟那个荞面不一码回事。哎呀，这样才香了。好，咱就喝这么多，我就每天喝这么多。壶里面还能喝个3天。这个壶不是1斤装的啊，它能装将近2瓶酒。没想到这么香，真不错。我再来个返场吧，小道理，确实挺香的啊。这家伙，这酒又少喝1天，是吧？哎，再喝个返场。到前面高低得用牛肉炖个萝卜吃。我走的不慢，我进入河北了，是吧？这家伙开的比狗干净。今天应该没有雨啊，昨天把我还吓怕了。其实我在吃的时候，我脑海里就幻想着牛肉烧味。
往前走啊，回族地区特别多。说啥高低得高上30块钱牛肉，主要是咱今天碰到主要是咱前面碰到那个牛肉，我看来写的是批发牛肉。你要是买30块钱的，万一来都不带搭理咱咋弄？是吧？有点尴尬。人家都不花，就怕去了以后跟切糕似的，你要哪一块切多少啊？一刀下来，好家伙，200块钱，那你买上咋弄？咱就自己吃吧，是吧？咱到前面吧，咱看看有零售的，它贵一点，咱就买30块钱的，咱不就买50块钱，不能买多了，买多了吃不了。每天吃新鲜的多好，不，这满脑子，现在满脑子牛肉炖萝卜了。今天这酒就其实也没有半斤酒，这些，哎，高兴，进入河北了。还有我的有的铁粉说，胖子这次走到哪里再回来，1个星期就回去了。咱已经到河北了。说实在的，在家里花钱贵，在家里花钱多，出来花钱少。出来一个来怎么都将就着，在家里吧，咱有个小名啊，叫装逼。咱在家里好装逼，有时候请客吃饭，都明明是别来结账了，咱抢着结账了。所以说这装逼性格改变不了，在家里多花钱。我这出来，你看，我这鸡骨头炖这个萝卜面条，我都吃得很香，是吧？我好养活。所以说，出来比在家里省钱。我就喜欢这种小树林，还有阴凉地。尤其是早上清早这个小树林非常舒服。好了，咱不返场了，今天就这么多了，这就喝了不少了。哎，好了，感谢大家啊！希望这次咱往这边走越来越好啊！感谢啊！就这样了，咱明天再见。长路硬二，掏出一把小木条，对准镜头，啪啪啪啪一枪，打出4个大字，什么字？请看下集。